这个筛选总价、筛选日期啊，日期部分的话，其实，最长这个最重要的部分是这一个 S 哈，那 S 当然你也可以直接把这个放到这边来，应该没有问题啊。另外就直接怎么样，直接把这个的结果就不要一个 S 啦，直接把这一串有没有，直接怎么样把这一串放到哪里呢？放到这个后面来，然后就不要一个 S 等于。这样写法也是 OK 的啦，OK。只是说有的时候，因为习惯了，因为如果程式很长的话，通常就先放在一个变数，然后再把它放，这样看起来比较不会说哇程式很长一串，看起来有点就是会觉得看起来就不是很舒服了跟一种感受问啊，两种方法都 OK 只是一种习惯问题OK。所以这里的话，主要是因为我觉得程式太长了他跟同有问到了那。所以两种方法，这你就怎么写？所以有的时候我说怎么写最好，就是看你自己习惯。OK，每个人习惯不一样啊。OK，所以你有时候你这样写，也许你如果看我的程式看不太习惯没关系，你可以改成你习惯的方法都没有关系。那最重要的是你要自己知道你自己的习惯在哪，不要说你自己根本也不知道你到底你的习惯是怎么写。最怕是这种，好像写这样也可以，写那样也可以，那其实都不可以。最好你慢慢想出一个是你自己觉得很 OK。那当然你要写的 OK 的话，一定要自己动手写，因为如果你没有动手写，说你也不知道你哪一种写法比较 OK，所以这个可能要慢慢自己去揣摩了。那这种需要花费的时间真的是非常的多了，坦白讲，因为每一行每一个字其实我都已经揣摩很多很多的时间，才会有现在你看到这个程式。这程式不是说一下子马上就是长这样哦，OK，是慢慢揣摩，然后每一次也许一次上课我就想一想，有没有办法可以让程式写得更好，OK，也许前面几期的课程，不是写这样哦，慢慢再把它精进，再修改因为其实说真的，很多东西是要揣摩的，然后去思考这当然，所以程式没有说一次就可以把它写得很好，因为有的时候真的要顾虑的点实在是非常的多了哦，那另外还有就是刚刚同学说这个 VBA 点是不是一定的？其实不一定。那为什么你想说老师你有时候有时候没有啊？我刚刚跟过提到说，其实主要原因是因为就是 VBA 点好处就是我可以少背很多东西啦。为什么要 replace？ 我不知道 replace 这个函数在 VBA 里面有没有？那我可以用一个方法验证，就是什么打 VBA 点，如果它点出来有的话。那表示什么了？那一定有这个函数。那如果呢，我打一个 replace re 没有那表示说它就没有这个函数了。那有的时候说真的，那个有些程式语言它提供的这个函数很多。那我如果不知道说到底有哪些的话，其实有时候大部分有时候用猜的啦，有没有？比如说我今天写 Python，我写 Python 里面是不是有 replace？ 因为我不确定嘛，没关系，我打打看。然后再查查看，如果有那就拿来用用看。然后我怎么知道它要传什么样的参数？很简单，空一格。然后你可以怎么？前面的话呢，打一个前括弧，它就出现了，有没有？它会有一些后面一堆参数的叙述。后面的话还有 S string 有没有？S string 意思就是它 return 返还一个字串给你。OK 哈，return 它会返还一个什么？你取代完的结果。然后，但是有时候啦，当然你们现在可能要克服的是什么？克服就是要慢慢懂到底它这个序是什么。其实我刚开始就写程式的时候也是一样啊，最难跨越的就是这个部分。我光看到这一串，我头都晕了。但慢慢，我越看越习惯之后，我发现哇，有这个真好，因为有这个东西而我就等于就是我已经知道该怎么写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它这边有个 S string 嘛，就是意思说给我一个字串。Find as string 就是 find 要 find 什么东西，replace 什么成什么东西，那我就懂了嘛。而且你会发现这三个呢前面都没有中括弧，意思就是什么？你一定要给我三个资料。那后面呢有三个，有没有？三个这个中括弧，意思说你不用给我这三个也没关系，但你至少一定要给我三个讯息有没有？所以我就给他三个讯息，他就给我要的结果。有没有？而且它有 S string， 意思说它返还结果给一个前面的变数，应该可以看懂这个叙述所以其实
说真的是没什么，但是如果你真的慢慢可以习惯并且看懂这一套方法，那说真的啦，大概 VBA 里面所有的函数啊，你大概也就差不多知道了。啊，如果还是不知道，怎么办？请你在这个 request 上按什么 F1， 它就怎么样跳出说明。我今天为什么怪怪的？今天这个说明档一直好像有点不太听话。OK， 不过没关系啊，大家知道一下，正常应该按下去，它就有一个 request 说明。就之前我们有秀过，那奇怪为什么今天是网络有问题还是怎么样？好，不管哦，好。那所以后面的话呢，就把这些全部写完了。那我们这一题就大功告成，好 ，OK。那再来的话呢，最后呢，我们就筛选总价，筛选这个建档日期，针对的是数字筛选，针对的是日期筛选。啊，如果说你还是对于日期啊或者数字里面有其他筛选的需求的话，我讲过了，你可以用录制句集。反正录制句集下就会有一些相对应的参数，那你就把那个参数哈、跟我们现在的程式稍微置换一下，就会有你要的结果。而且请各位回去一定要做，你做了你才会有答案，做完之后就是才是你的东西哦。OK 哈，所以你会发现它可以做多少东西，哇，这么多哎，对不对？做非常多的变化啦，我觉得这已经是相当好用，就好像人家一般是想要做查询系统嘛，我跟你讲查询系统。要找外面人帮忙做啊，那真的是很大一个工程。但如果你今天会用 VBA 来做查询系统，哇，那就简单。第一个啦，你所有东西都可以快速查，你要的报表哦，资料马上就秀秀出来。再来，你要做报表就简单了嘛，对不对 ？OK， 而且老板要什么资料，马上可以告诉他。但是你不要告诉他说你已经有查询系统，老板你就做不完的查询系统。然后哇，太好了，哇，我们公司很多东西需要查询系统哎，全部都交给你了，对不对哈？不过当然你要先好啦，不然当然至少有加薪吧，对哈、哦。你突然发现你是非常好用，你的那个非常受欢迎。就之前有一个学员也是一样，他说他学会这些东西哦，真的他薪水就是扶摇直上。但他也很累啦，可是他累的他觉得很开心，为什么？因为有相对应的报酬。对啊，另外有一派的人是他不想让老板知道，因为他就做完了他就休息。他要做自己的事情，他觉得工作太轻松了，其实他已经做完了，然后只是摆着而已，慢慢，然后有时间就练 VBA 嘛，所以他之后 VBA 练到已经超强，因为所有东西他都试过一轮了，再多一轮，而且他已经把所有东西，他工作里面所有的流程，通通用 VBA 把它串在一起了，所以他真的，他工作对他来说简直是太轻松了，所以他同事就觉得，哎呀，奇怪，你都没干嘛，你怎么？什么事情都，那老板跟要什么也都交给老板，没什么问题，这就很奇怪。OK， 后来他同事来看，哦，你怎么很多按钮？然后就问他，他跟他讲说，哦，原来他有学 VBA 的东西。OK， 所以当然你不学一样可以工作啊。如果我觉得你相对工作起来，一定会比会这些技术的人来比的话，一定会怎么样？一定会辛苦很多很多倍啦，这我又没有办法估算了，因为做起，还有你一定会很挫败啦，为什么？因为老板一定会觉得你这到底是会还是不会，还是在偷懒，对。那如果你很快，他马上 OK， 资料该给的都给了，那其实哦，我觉得你做起事来也会相对的有自信心吧，而且也会做得很愉快，上班是一种很开心的事情嘛，对哈，每天还可以有多很多时间慢慢再去把。你的系统给它更精进一下，哇，每天都好像感觉又有一些新的发现，感觉工作就是一种很有希望的一件事情，哦 ，OK， 那你就充满着活力，充满着热情，对哈、哦、，OK， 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哈，我们再来看所谓的多栏位的筛选，啊，比如说要筛选什么呢？业务跟产业别，哎，比如说。我希望哈、哦，可能是小张，还有学校两个栏位。哎，那如果我要两个栏位，我们之前都单栏位嘛，对哈。哎，如果今天需要有两个栏位的这种查询需求的话，哦，其实我建议啦，将来如果像这种哈、哦，最好因为一直跳，有没有？最好是什么？你可以把它做成表单。OK， 不过表单的话呢，当然又会有相对的复杂度。
啊，比如说你可能可以给他很多的查询的方式吧，比如说一个主表单跳出来，请问你要查什么东西，往他点，他就跳，看他哪一种查询有没有，哎，那每一种都可以让他针对他的需求去查询资料，哦 ，OK， 那比如说我今天哦，假设我今天给他的是什么，哎，小张，好了哈，然后而且 and 哦，学校，当然你可以是 or 了哈。不过一般理论是应该是两个都要学校 and 哈、哦、学校，就是说呢，我希望哦筛选小张，而且他的产业别是针对学校所做出来的相关资，他的那个业绩的报表哦，帮我把这些资料产生出来，那你会发现哎，马上就有个小张与学校有没有？小张学校这边的话呢，就通通列出来 ，OK， 那、啊、你就可以针对呢哎。小张哦，针对学校部分呢，他所做的那个那些业绩哈、哦，里面再去做一些条件的筛选，那到底他对学校的这些相关的产业贡献度多高，有没有？哎，马上可以把资料给算出来啊。当然，你后面还可以针对他的总价或者他的时间，这些都可以，也就是你的那个栏可以是多栏的，但是这个地方要怎么做？哎，多栏哦。首先第一个哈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其实一样的部分我就不说了，我们先来看不一样的地方，这个前面都一样哦，然后房贷这个都一样，房贷这个一样哈，最大的关键地方在哪里呢？请各位看一下哈，最大的地方是在查询的地方。那我们本来假设查业务的话，其实只有哈这一行而已。那如果说你想要查的话，是第二个条件的话，主要呢，我是在什么查完有没有 X 之后有没有？那我因为我这边有多一个 Y 产业别，那我就把这个 Y 怎么样放到下一行就可以了，有没有？所以企业就把这一行复制贴到下一行，然后改两个地方，哪一栏？因为产业别呢，哈，是在第几栏呢？哎，第四栏。所以后面的话呢，就把它改成四。那条件的话呢，就是这个 Y 有没有产业别？那意思是说我先筛选第一次，再筛选第二次。然后你想说，老师，那如果我还要筛选总价，请你再放在第三个。那如果我还要筛选建档日期，再一个，那不就等于是有点一个筛选条件进去，再筛选一个条件，就越来越细，就意思啊。应该可以看懂我的意思吧？哈。这个叫多栏位的查询 ，OK， 哎，所以你会发现有很难吗？没有啊，就多这个而已啦，说真的也没什么。所以呢，也就是把我们上个礼拜的东西再慢慢加房贷，然后再加就是文字之后再变成数字，然后数字之后再多栏，那其实这里面就可以做很多的变化。就是说，如果你又多栏又多条件哦。可能这个时候我用那个什么 input box 哦，那可能就会有点怎么样不太足够的感觉啦，所以之后也许自己再把它设计成表单看看吧哈、哦。那表单的话，至于要怎么做，这个有时候可能再思考看看吧哈、哦。一般习惯是因为表单不只可以放一个，你可以多几个。然后比如说一进来，你比如说针对什么，单栏位的查询或者话。然后一进去有按钮，按下去，进去就是一个主要的表单。那按下去之后的话，你要跳另外一个表单，对不对？那、啊、你可以呢，把原来那个表单给隐藏住起来，就按下去，它可以秀一个新的。那原来那个可以用 hide 的话就隐藏，它可以互相切换来切换去这样子。哦，啊、你就可以做出很多的这种查询啊。不过至于要怎么设计哦，我想可能要针对实际上你遇到的状况。拿去做一些变化，哦，所以其实你会发现啊，设计工作、哦、真的就千变万化，而且你给不同人去做你想做的事情，可能不同的人所设计出来呈现的面貌哦，也完全不一样，而且哦，可能男生想到的跟女生想到的又不一样，对吧？我发现那男生就比较粗线条，可能就是给你一个好像可以用的东西，但是细节都没有注意到。而且都完全不会考虑到那个 UX 使用者的经验问题啦。OK， 啊，那女生的话刚好是颠倒，很注意细节，但问题大的那些方向哦，可能就没有掌握。
哦，所以你要怎么样可以刚刚好，哎，又很细的部分也注意到，那大的方向又注意，两者之间都兼顾哇，那这个系统一设计出来，哇，那真的是太棒了。不过我跟各位讲，非常的花时间，哦，这种东西绝对不是说你想要一下子一朝一夕就做完，不可能吧 ？OK， 但是有时候就怎么讲，哎，什么这个十年磨一剑嘛，对哈，这。就是一出鞘哇不得了，但问题是那个剑不是说你今天想要速成，一天就可以造出 一把好剑，所以不可能的哦。所以有的东西哦，真的是脚踏实地，像这种东西哦，绝对不可能有那个所谓的我今天偷抠你的程式就变我的，不可能啊，我程式全部给你也没有关系啦。问题是你之后怎么办呢？所以有些东西哦，真的还是要踏踏实，像这种东西真的是非常的踏实。OK， 一步一脚印，哦，所以有些时候啦，哦，做事的态度也是一样。像我会不断在教这个程式设计啊，其实一直我看到这东西真的是偷懒也没办法偷懒的，也没办法，只能证明说真的你会在这方面是很实在的。OK 哦，所以你看我们就是很实在的，哦，没有题外话 ，OK， 所以重点我们把它叙述一下。如果你要多栏位的话，最关键，一多一个什么呢？多一个 input， 好，然后另外的话呢，在这个所谓的 auto filter 的后面再多一个筛选就可以了。当然你也可以再变化，多第三个，但问题你就可能要 x y 再一个 z 吧，哦，然后底下的话再多一个，可不可以？可以，哦，请各位自行变化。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试一下。Okay.